他这个内容是不是有，是不是有新闻出来？反正等一下想，好，那没事，那就这样吧。在座有人是 Fast Food 的吗？ Fast Food 的有啊，有拿到订单之类的。Fast Food 的就是有参加这个计划会拿到订单。就是有在用 Fast Food，OS 就是有在试用 Fast Food。对，那就是。在 Orlando 的时候，我想要拿就是我自己刷的 Firefox OS 当日常使用机，然后发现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，就是我用的是手机，我没有办法看漫画，所以不会不适合啊，还好吧，那也还好啦，拜托，完全 OK 的，好不好？对，尺度很大的，所以我大概用周末的时间去写一支看漫画用的，那大概长得像，等一下，抱歉，抱歉，抱歉。我把这边为什么会这样？问你一口。对啊，所以我把这边关掉。这很像在有声带型。干嘛开不起？有啊，你应该还是要在这边等，但是为什么电话开不起？令人感到惊奇。对啊，为什么可以把它放掉？哦，在这。就关掉了。啊，不知道为什么啊，你还是这样吧。对，那大概是这样的。哎，但是这样子台上的人看不到了。是吗？是啊，就是台下的人看不到。我是觉得没有很重要，因为现在画面上只是。该有的功能有，然后 UI 怎么就是先提 UI 的？好吧，这样吧，那修一下吧。就是 Firefox 或者是手机看漫画，是他会先我有点没有办法调他的焦距。哇，他有九本漫画吗？就是我随便点的。资源啊。哦、oh, ，shit。什么资源、啊？我。哦，我觉得我开始有点大概知道怎么按。有一些投稿的漫画就是都看的资源网站啊。对，大概是像，对，不过大概就是这样一直翻页，对。不过很多功能我都还没有开始认真的做，所以可能是一样，我可能也只能用假日，要不然就是上班偷做这样。对，所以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到那个 iPad 上面有一个 GitHub 的专案，那它是 MIT license， 所以你可以随便投过去自己 fork 这样。对，大概是这样，可能只对 Postgres 的有一点用而已。哦，结束了吗？对，结束了。哦。